轻轻搓一搓就行。都说来东北，要是有人用这个招待你，你们关系肯定不一般啊。咱们家的这个蛤蟆也抓的差不多了，今天咱们炖一顿自己家的蛤蟆。这东北林蛙也是咱们这儿数一数二的硬菜了。有人问你蛤蟆买回家怎么处理？这特别好处理啊，就像我这样的，就收拾鱼都不太会收拾的，都能轻松搞定它。就用60、70度的水啊，不用太烫，给它洗洗热水澡。要是在家怕蛤蟆乱蹦的啊，你买回家不是有那个网兜吗？你就带那个网兜一起烫，烫一会儿就完事儿了啊。接下来咱们把这个蛤蟆表面这个黏膜给搓掉，轻轻搓一搓就行。看，这母豹子是这样式的，公狗子是这样式的，能分出来吧？有人问怎么不去内脏呢？你像平时做什么东西去内脏呀啥的，主要是因为它那个胃肠道里边有脏东西啊。咱们东北这个冷水里边这些动物到这个季节肚子里边都特别干净了啊，里边的东西都是能吃的，放心吧。大咱土豆在哪呢？干蛤蟆一个土豆，跟什么土豆干不蛤蟆行？不行，我就爱吃蛤蟆里的土豆。那就在外头呢。啊，那就拿2个搁2个。来，起锅烧油，放点葱姜大料、干红辣椒，给它炒香。搁点咱们的大酱，灵魂大酱。来，咱们先把土豆炒进去啊。我的土豆，来，蛤蟆倒进去，哗，来添水，盖锅开炖。大娘给蒸大馒头了，哇！来看大馒头，太漂亮了！大娘蒸这馒头，哎，烫手！呜，就爱吃大锅蒸的大馒头。我先吃一口，我先吃第一口。哎呀，老香了，越嚼越甜，自己家蒸这馒头。哇！出香味了，少搁点盐跟十丹香调味啊。出锅之前少搁点鸡精，老香了。哎呀，来吃吧，看看多漂亮这色儿，看这大补包。人都说会吃蛤蟆嘴对嘴儿，我不太会吃，给大家看一下我是咋吃的啊。先把这腿儿卸下来。然后先吃这个腿儿，看它背后有这样的小骨头，就都把这骨头卸了，然后它里边是2半的，你看油跟籽都是2半的，这是最精华的部分啊。我先把肚子吃了，哎呀，老香了，老好吃了，纯鲜。剩下这些如果不想吃的话，它肠子胃这种，它其实里边已经没东西了啊，不想吃的也可以摘掉。头我就不吃了，留给小狗吃吧。